大家好，我是婷婷。今天我在一个很特别的地方，我在 YouTube Spaces。YouTube Spaces 就是世界各地有几个。我现在在纽约的 YouTube Spaces， 这是我第一次来纽约，我没有去过。以后我一定会拍一个纽约披萨的影片，因为我很期待吃纽约的披萨。啊，我已经在这里两天，啊，我已经吃了很多 taco， 还有吃什么？纽约菜就是 taco、披萨。汉堡，我知道美国人不会每天吃汉堡，但是我在美国的时候都觉得汉堡超好吃，每天想要吃。所以以后真的会有食物的影片。我今天要跟你们分享啊，我今天到底要跟你们分享什么？嗨，外面有人呢。我今天想要跟你们分享我七个学习外语的建议，我们开始吧。那这部影片不会详细的说，你到底要用什么步骤来学习语言？但是我的先生马修他很成功的用 YouTube 学外语，都是免费的，所以我以后一定会跟他一起拍一个怎么用 YouTube 免费的学习英文的影片，因为我觉得你们会觉得很有用，我也自己觉得很有用。今天我就是想跟你们分享有些建议。那我开始学外语的时候，如果有人给我这种建议，我觉得我比较不容易放弃。其实好几次我想要放弃学习中文，但是因为我是有点固执的人，我的态度也总是很积极，所以我没有放弃的原因就是我不想觉得自己失败了。然后有些朋友跟我说，你真的要学习中文吗？你知道中文多难吗？你真的要学习吗？所以我就是想给他们看这是我可以的。还有因为很多人就会放弃学习中文，我就算跟他们不一样，这就是我的品格。第一个建议你就是你要有计划有步骤的学习，没有计划步骤你就会比较容易放弃，你会觉得自己没有进步。其实这个原则你可以在很多学习外语的方面用出来。我给你一个例子现在我跟马修我们要改善发音，中文的发音，因为我发现虽然我开始学中文的时候我们花了三个月在学习中文发音，我还是会常常说错，所以我们一起讨论那我们可以用什么步骤什么计划来改善发音。所以每天晚上我们会看一个段落，然后我们会听本地人说的中文，然后我们会努力看所以先听，然后听完的时候我们会自己看有没有看不懂的字，然后自己查字典。看完之后我们会录音所以马上会先念这个段落录音自己，然后我会录音自己，然后最后我们会听本地人的录音，然后听自己的录音做比较。然后因为我们两个会一起做，我会跟马修说我觉得本地人的录音跟你的录音有哪里不一样，然后他也会告诉我。一开始你会觉得这个很难，有很多步骤，但是你就是要习惯。听说你做一件事情20次以后就会变成一个习惯，所以你就要告诉自己，那我要做20次，以后做了20次，我就会习惯这样做。那你觉得发音 OK 的时候，就可以换一个目标。我很想听听你们的自学的方法，所以请留言哈。那我第二个建议就是你要一个一个专心每一个学习外语的方面，不要都混在一起，给自己很多压力。我的意思就是
我自己我会觉得，哎，我的听力不好，我的说话能力不好啊，我看不懂好几千字，那我什么都要学习，所以我记得一开始我有列出啊好几个要学习的，那每天我要做好几件事，那我每天就真的没办法做那么多，所以我就放弃了，我就说我不能做，我做不到。但是我开始专心一个方面，接下来一个方面的时候，我快乐很多，我放心很多，然后我比较有成就感。我刚来到台湾的时候，我觉得听力跟说话能力没有很好。我那时候的目标就是去外面跟别人聊天，然后我就希望可以听得懂，然后他们会听得懂我说的。所以我那时候只有专心听的跟说的，我就完全没有看字，我完全没有学汉字因为那时候我就觉得这个不是我最需要的。那现在我听得懂的比我看得懂的很多，现在我的问题就是我什么都看不懂，所以自我大概半年前就开始学习汉字。我用一个网站，我已经认识大概500-700个字，然后我的目标就是达到2000多个字，所以我就在用这个网站来学习。如果你是学英文的，那你可以选择2000个单字，那我要学完，我要学会这2000个单字然后你就可以列出，然后你可以说那我每天要背起来五个单字。那如果你可以做更多，那很好但是我觉得比较好就是学习那个单字，然后在一个句子里面用出来，几个句子里面用出来，然后好好的学习怎么用。因为你背起来很多单字但是不知道怎么说出来，不知道怎么用在句子里面，那你背起来那么多单字可能没用吧。这就是我的个人看法。所以你要定下你自己可以达到的目标这样你不会放弃，不会觉得灰心。那接下来我第三种要跟你们分享的建议就是你要给自己一个小目标。给自己一个小目标就会有成就感，你达到目标就会有成就感而且你会比较想要做得到如果你的目标是可以达到的。我学习汉字的时候，那可能会说，那我每天就要学习至少三个汉字，五个、十个很好，但是至少三个字。这个是虽然我可能今天很累，我可能今天很忙，三个字是我可以达到的。那三个字一个月有30天吧，那我已经一个月有学到。我的数学真的很差，90个字。那如果我没有定下那个小小的目标，你觉得我一个月就会学习90个字吗？应该不会。或者目标可能是我每个礼拜就会写下来一个小故事。其实有一个很好的网站叫 iTalki， 他们也没有给我钱，但是我常常用 iTalki 的笔记本。你可以在那边写下来，每个礼拜或是每天也可以写下来今天做的事情，或是你今天学到的东西。然后母语是英文的人，或是母语是你要学习的语言的人，他们会帮你纠正。所以其实我觉得那个功能非常的好，但是你不能说那我就随便做最好是给自己一个目标，一个礼拜写一次就好了这样你真的会进步。
或者你可以说，那我一个礼拜一次，或者一个礼拜三次、七次，看你的时间。我会看一个 YouTube 影片，然后如果我英文没有那么好，那我不能抄写它里面所说的英文，但是很可能我可以听认真的听。看看我有没有听得出来几个知道的字，这样也可以加强你的听力。所以你要想一想，我要学习，我要加强的技巧是什么技巧，然后给自己一个小目标，就这样。那 就是第三个，我要快一点吧。我真的开始有点累，那可以躺一下吗？那第四个学习语言的建议就是，你有自己的觉得很安全的地方吧？那你要离开那个很安全的地方才会进步。这个是容易说的，难做到。你真的做得到，真的会有成就感。我答应你。我的意思就是，我上个礼拜在台湾的一个咖啡店喝咖啡，因为现在高雄真的很热，所以我就进去吹冷气。那个咖啡店的位置没有很多，所以我跟一个年轻的男生分享一个桌子。然后我留意到他在看英文书，他看的书好难呢。他有问我有些字是什么意思，我也不知道啊，因为好像那些字他们是特别在那本书里面用到，我在外面就没有看过，我跟他说你要不要练习聊天，因为我知道在台湾可能没有很多机会练习聊天所以我就是说，那我有5分钟的时间，我就可以帮他一下。但是我觉得他很害羞聊，很害羞说出来，但是他看的小说真的好难呢，所以我在想他的安全的地方就是看书，然后他为了离开那个安全的地方，真的需要说出来话。所以我的建议就是，你不要怕，因为有些朋友他们说他们觉得跟外国人说英文是他们怕的一件事情。我问他们你怕什么，他们说，我们怕就是那个人会笑我的英文，或者我会说错。其实你知道吗？外国人就不会笑你的英文，可能有些怪怪的会，但是笑你的英文的人就是其他的台湾人。我说的是真的，世界各地有好多好多超多人在学英文，所以我们已经习惯听到不好的英文我们也已经知道学习语言是很不容易的事情，所以我们真的不会笑。你试试看说出来，我们就会觉得非常的棒。所以你可以离开那个很安全的地方说出来啊。还有，如果你在路上看到我也可以哦。那第五个建议就是，不要跟别人做比较啊，不要把自己跟那个人做比较，他的情况跟你不一样。也不要说哦，我没有学外语的天分，其实我也没有天分啊。我觉得学习中文超难，但是你就要慢慢做，就要慢慢每天做，你就会进步。那你进步很慢也没关系，你就是进步就是进步。那你把自己跟别人做比较，只会觉得很灰心。或者其实，如果你很厉害，你会觉得自己很厉害，那没有人像跟觉得自己很了不起的人做朋友，对不对？如果你是那种需要跟别人做比较才会有动机学习，还是会有动机改善，那你就可以做。但是我个人觉得，做比较是很让人失望、很让人灰心的事情，就轻松的自己进步就好了。
我第六个要跟你们分享的记忆，你就是我最爱的，最有帮助我的，那就是你要把你喜欢的事情变成学习外语的机会。我很喜欢拍影片，所以我偶尔会拍中文的影片。我拍英文影片的时候，我会自己翻译我的字幕。一开始这个很难，我第一次把自己的英文翻译到中文，我花了快8个小时现在我可以做得比较快，因为我就继续做，继续1年多了，已经自己翻译当然我会请朋友帮我看帮我纠正，但是现在需要纠正的地方比较小所以我可以看得出来我自己的进步。那我做翻译的时候，我拍影片的时候，我的感觉不是我在工作，我在读书的感觉。我最喜欢这种学习的方式我先生马修他很喜欢看那种science fiction 的小说，所以他的学习中文的目标就是他要看得懂他最喜欢的小说所以他也会从他自己喜欢的事情得到那个成就感。所以你喜欢什么呢？你喜欢听音乐吗？那你可以听英文歌来学习。或者你喜欢煮饭吗？那你可不可以在 YouTube 找出来英文的怎么做饭的影片来学习。如果你已经有自己喜欢的方式，我很想听你的看法，请在下面留言告诉大家你喜欢做什么来学习外语。哇，你们还在，谢谢你留下来。那我第七个建议就是你要犒量自己，你要给自己一个 reward。所以你有没有最喜欢的巧克力，还是最喜欢的什么你就达到一个目标就要给自己。这个是基本的心理学家会用 的方法这是基本的 psychology。我祝你们成功，我觉得你学习外语是可以的，就是要用几个简单的方法来做。那我很感谢你把这部影片看完我是婷婷，我很开心今天可以跟你们分享。有评论有提问请留言喜欢这部影片请给我按个赞，这个会帮助我的频道。我也想感谢我的订阅者，因为没有你们我就不能来这里，不能要来 YouTube Spaces， 所以别忘记订阅。如果你喜欢吃的、玩的、学外语的，就是可以订阅我的频道那我们下次见哦，拜拜。